人睡觉的时候打呼噜啊，是一种病还是睡得香呢？建议啊能够做到这7点，能够改善您打呼噜。在日常的生活之中呢，有很多的人呢常常会发生入睡就打呼噜这样的现象，尤其是针对大白天过度疲劳、过度劳累了这一部分的人体，他们啊都是身患鼻窦炎的或者是发烧感冒的这一部分群体而言呢，这一类的现象呢会比较显著一些。但是这样打呼噜的现象呢，会由于健康的转好而减轻。睡觉打呼噜是一种病啊，还是睡得香呢？其实呢，打呼噜啊又叫打鼾啊，意为啊熟睡的时候发出的一些比较重的呼吸声。但是在医学上呢，它又被称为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候群，是一种病症。专家表示呢，引起打呼的原因呢主要有2种，一部呢是外部原因和病因。外部原因呢，主要是与个人的生理的特征有关系。打呼噜呢有3种原因，第一个呢就是肥胖。如果您比较细心的话呢，在生活当中观察一下，就会发现呢，有很多的肥胖人群呢，他们呢都会有打呼噜的症状的。肥胖和打呼噜呢是有一定的关系的由于肥胖者呢，咽部的周围软组织呢增生而肥大。入睡之后呢，容易阻塞气道，而导致打鼾和呼吸的暂停。另一方面呢，就是肥胖者呢，内脏的脂肪过多的去积累，上顶横膈就可以影响到横膈的运动妨碍了上气道和肺脏的伸展，故肥胖人士就会有打鼾的现象了。第二呢，就是呼吸道的原因。男性比女性更加容易患上睡眠呼吸道暂停综合症和呼吸的不足。男性的咽力比女性要大，尽管我们上呼吸道呢都会随着年龄的增大而缩小，但是男性呢躺下的时候呢，他的气道的尺寸呢也会有明显的变化。呼吸道的另外一个原因呢，就是鼻息肉、鼻甲肥大、鼻黏膜充血、肥厚还有慢性咽炎等等。因为这方面的病菌会导致您的鼻子堵塞，从而呢就使您的鼻子呢不能够正常的去呼吸，从而呢就出现了打呼噜的症状了。第3呢，就是睡姿上的不正确。很多打呼噜的人呢，是因为睡觉的姿势呢不当所造成的。特别是老年朋友们，打呼噜的症状呢是非常严重的。您知道这是为什么吗？那也是因为这一些的人呢，口腔的肌肉组织，然后就是口咽已经是比较松弛了。不管是老年人还是年轻人，适当的时候呢，可以采取侧睡这样的方式。松弛的肌肉呢，会倾向于另一边比较不会堵住呼吸道，从而呢就会缓解了打呼噜的症状了。睡觉容易打呼噜，一定要治疗吗？其实呢，男人呢睡觉打呼噜应该怎么办呢？大家可以先尝试非治疗的方法去缓解一下，然后呢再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决定是否要进一步的去治疗。生活当中比较常见的方法呢，就是侧卧的睡觉。因为侧着去睡觉呢，颈部可以保持通畅，更大限度的让气流通过。根据自己的睡姿呢，更换一个高度比较合适的枕头，且不可以高枕无忧。一个呢，就是枕头选择合适性是很重要的。良好的枕头呢，可以很好的辅助我们睡觉，提高我们的睡眠的质量。选择一个好的枕头，主要是从枕头的高度、硬度还有内芯这3点去考虑。枕头的高度呢，通常以仰卧的时候头与躯干保持这种水平为宜，即为仰卧的时候呢，枕高1拳半；侧卧的时候呢，枕高1拳半。一般来说呢，枕高为10到15厘米最为合适的。具体的尺寸呢，还要根据每个人的生理的情况来定。如果枕头过硬的话呢，与头的接触面积会变小，压强增大，就会导致头皮不太舒服。但是枕头太软的话呢，就会难以保持一定的高度了，使颈肌过度的疲劳，不太利于睡眠。头呢陷期间也会影响到身体的血液循环的。因此呢，枕头应该选择稍微柔软一些的，又不失一定硬度的，像是这种软硬兼施的就可以了。第2呢，就是要多唱歌。放声唱歌呢，能够使声带周围的腭肌肉的收缩力变得更强一些，咽喉部位的肌肉呢也会得到锻炼，对于缓解睡觉打呼噜是有很大帮助的。
如果男性每天唱歌的时间能够超过20分钟，那打呼噜的几率呢也就会有所降低的。第三呢，就是睡觉之前呢洗一下鼻子啊。有一些男性呢之所以会出现睡觉打呼噜的情况呢，也可能是因为感冒了或者是鼻炎发作所导致的。这个时候呢，鼻腔已经是被分泌物所堵塞了，只能够用嘴巴进行呼吸，从而呢就会出现打呼噜的情况了。建议这一类的人群呢，在睡觉之前呢，用生理盐水呢对于鼻腔进行清洗，并且呢把污垢清除了，从而呢就会缓解了打呼噜的情况。第四呢，就是能够适度的缓解一下重量。假如重量过于肥胖的，一定要快速的去减肥，不然呢就会造成不断的打呼噜的情况会加剧的。例如患者可以改善一下自己的饮食结构，每天呢多吃一些天然性的食材，尤其是蔬菜和水果，还有豆类食品，还有杂粮，并且能够降低或者是防止摄取高油的这样的炸类的，还有那种的高糖高热量的高盐的食材并且呢每顿饭呢一定要操纵好它的量，每日一定要提升一定的运动强度，可以具有减肥瘦身以改进不断打呼噜的功效的。第五呢，就是戒烟。长期大量吸烟呢，不但会增加了肺癌的发生几率，而且呢还会对呼吸道造成刺激，促使打呼噜的情况而发生。肥胖呢也会给肺部或者是呼吸道造成一定的负担，使男性呢因为呼吸不太通畅而出现了打呼噜的情况。因此呢，男性朋友们呢还是一定要及时的去戒烟的。第六呢，就是要及时戒酒。酒精呢能够起到麻痹的作用的时候肌肉呢也是处于松弛的状态的，不但会增加睡觉打呼噜的几率，还有可能呢会导致呼吸暂停而出现一系列的症状。因为呢酒精呢会对呼吸中枢造成抑制，也是建议有喝酒习惯的男性朋友们呢一定要及时的去戒酒，尤其是呢一定要避免晚上去喝大量的酒。第七呢，就是侧着身睡觉。有打呼噜习惯的男性呢，如果是平躺入睡，打呼噜的情况呢也会变得更加严重的。因此呢，在休息的时候一定要采取侧卧的方式。如果习惯性的平躺着去入睡则可以在脖子下面呢垫上一些东西，就能够降低了舌头后坠的几率，从而呢就会降低打呼噜的频率了。如果以上措施都没有效果，那么就需要您去就医治疗了。一般有药物和手术。药物呢可用于扁桃体和腺样体肥大，患者群体呢多数为儿童，也可以视情况而定进行手术。中老年人首先要选择呼吸机，但是很多人呢戴上呢又不太习惯，睡不着觉，晚上呢也会偷偷的会把它摘下来。那它就像戴眼镜一样，能够缓解症状，但是不能够去根治它。气道内通过的气流减少了，大脑和心脏就会容易缺氧，很有可能会发生猝死这样的意外。缺氧的状态呢，还会导致患者慢性病的加重，血压和血脂的升高，也会引起头晕、胸闷，还有窒息感。这呢都是潜藏在身体内的一些定时炸弹，一定要尽快的排除它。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先到这儿了。如果对您有所帮助，感谢您能够关注和点赞。如果您有其他的疑问，或者是有其他的比较好的方法呢，也欢迎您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分享。我们下期再见。